知足你就长乐，您有的吃有的喝，您还有什么不知足的？这个人的生活就跟心电图一样，说人特别平静了，那是极乐世界了。今天都扒一瓶完了。刘大爷的乐观一直都让观众深受感染，那大爷幸福的秘诀是什么呢？一起来听听他是怎么说的。您觉得老了以后要不要跟子女们住在一起？最好不就。为什么？年轻人啊，很老年人才有代沟，亲戚远来乡，这不算亲，这是亲父母，打个电话就完了。这老人呢，经济情况给你们点，反正啊，早晚得给你们，早晚也是你们的，还是最好不住一块儿，合照最后影儿。那不行，孝顺的儿女一打听一有病，马上他是请假也好，弄是吧？他也得上医院陪着你。那为什么得签字啊？你护工签不了啊？没有子女这个，现在街道办事处有代表，代表国家机构啊，该给你怎么签怎么办怎么办？所以最好让他们单过。那不住在一起，会不会少了一种陪伴？成家立业以后，他有他的家庭，他有他的生活方式。比如你熬夜，夜游子，他们12点以后才睡。你这老年人，你看我的习惯就8点多钟，我洗完澡我看手机，看看什么正能量的东西。我老爱看佛学，佛学这有一个因果关系嘛，厚德载物。你办出有德行的事儿，你就承担社会的一切压力，不要说一个对社会不利的事情。他说那你怎么说是现在这个下岗啊，是什么的？我说我没下，我没干啥啊，我不会瞎编的。您属于比较幸福的吧？您觉得这个人知足你就长乐，您有的吃有的喝，您还有什么不知足的呀？你说一回忆苦，谁都从苦处过，翻篇了，那是历史，就是故事。困难的时候20多斤粮食，原来28斤，这街道上找着老太太，咱们跟家里待着，节约1斤吧，得27斤，没待多少又来了，您还得节约点。那块豆鸡最低的25斤半，25斤半现在啊，给你20斤都吃不了，现在负10多呢啊，对，有肉了，哎，鱼肉都有，现在你吃不了花不了。所以啊，还是赶上社会问题，你赶上现在的，你肉的有的是，你买一片都卖给你，你别搁臭了就行了。好像这个人的这个一生都是有高有低，有起有伏。这个人的生活就跟心电图一样，股市你看它有高有低，你心里都有高有低。说人特别平静了，那是极乐世界了。今天都扒一瓶完了，生活就是这样，高低起伏的，要正确对待。那您觉得，就每个人的一生能算公平吗？是公平的，人的命天造定，你胡思乱想没有用。您来的就这命，有就是。富贵命，有人就是受苦来的，70、80岁夭折了啊！那刚结婚不碍事，没多少事，不是男的死了就是女的死了，您都得认命吧。一切事情该来的，他早晚要来，老天爷是公平的。您认同大爷的观点吗？您有没有什么苦恼，希望大爷为您解答呢？这个视频就给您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个视频不见不散。